去毛子市了，他们抢我们粮食，我们不给就打起来了。那也不能等收啊！他们想等你走，不准打了，都别打了！现在资本鬼子就在外面杀人放火，攻城掠宅，大半个松鬼都没得了，湖南危在旦夕，你们却在这儿自己人打自己人，我理都恨。 就为了口吃的脸饼都不要了，你们丢不丢人？丢么子人？我们都看饿死的。就是，都快饿死的。你们当兵的有差就喝，我们呢？这是我们自己的事，外乡人毛啥手？毛啥手？说的对，我们是外乡人。外乡人，几百万川军离开老家。 从山西打到湖南，这一路我们救了好多人，又死了好多兄弟，你们晓不晓得？乡亲们，我们都是中国人，都是一个先人祖宗。现在日寇嚣张，鬼难当头，我们只有攥紧一个拳头，才有机会活下去。这位长官说的对，乡亲们。 我们只有同心协力，才能活下去啊！不然的话，国破家亡，我们都得成亡国奴啊！你们想吗？不想。哪个敢再闹事，就是破坏抗战。按军法处置，把粮食都分了。 想什么呢？没家啥子。哎，你们家什么样啊？你们四川是不是有很多这样的山洞？我的家就在大山里，这样的山洞，这样的溪水，多得很。后来上私塾，每天。 都要翻好几座山，过好几条河。要不然，怕我的孩子打死了，就背我过河。这一背，就是好几年，都会过去的。 金连长，这位是何增办，何先生的儿子。金连长，这是何先生留下的，物归原主。 家父平生疏不离身。 如今能将这本楚辞赠予祁连长，想必你定是他值得托付的人。朕帮手无缚鸡之力，无法保护百姓逃生，还望祁连长收下这份馈赠，以不负家父所托。
带领百姓逃生。属我手下，但前谋绝无在身，怕是不能从命。正榜，正榜，把枪放下，把枪放下，放下！秦连长，为兵者国之利刃，上则保家卫国，下则安抚黎民。如今日靠逼近，秦连长若是见死不救，朕方只有一死相见，不辱家父在天之灵。我不是见死不救，我连你父亲都救不出来，这么多心思，我也罢。与其日后让小鬼子虐杀，不如自行了断来的痛快。真吧，高不得，秦连长。我答应你，秦连长，你真的答应吗？真棒，有样东西要交给你，抬上来。天下不太平，要不是小鬼子没有死绝，老子正想在这神仙洞里娶妻生子，老死算求。你说来，你在做啥子？和他说话，说会话。怎么说，在西边的村子见到我们的人有好几百人。一个老百姓的话你也信？我信他的父亲，也信他。这个娃娃争气得很，靠得住。墩子说给我们搞几条鱼打打牙祭，老乡们还给了我们海椒花椒，一会儿吃了饭我们就一起走。要得，吃火锅。要得，连长，再不吃就不好意思当四川人喽。你说啥子？一起走？